观众朋友你好，在晚上的8点钟一样带大家来更新一下最新的台风资讯。来看一下今年第18号台风画家莎升级变成强台之后，是持续影响台湾，而且等一下时间越来越晚，就会离我们越来越近了。好，在今天下午的5点30分，气象署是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那现在针对这个强台画家莎是海上、陆上的台风警报。海警的部分呢，台湾的东南部海面包含了兰屿跟绿岛、巴士海峡、台湾海峡南部等等，大家都要注意。另外，陆警呢，主要是最接近的恒春半岛，大家需要多留意了。好，这边来看一下画家莎整体的路径图。好，这强台画家莎预计呢会从台湾南边的巴士海峡南边来经过。好，虽然这个中心点不会直接登陆但是整个暴风圈触入的范围应该会蛮大的。好，特别是这暴风圈的半径从最一开始的280公里，一路增加到300公里，到现在已经变成了320公里了，整个半径是持续的加大。好，明天星期一这个下午的2点钟，预计会来到台湾的东南边，然后再到下个星期二的这个下午2点钟，从台湾南边巴士海峡穿过去。好，这24小时就是关键了。这一段时间距离台湾会是比较靠近的，预估会带来比较大的风雨。那接下来会往西边一路往中国港澳地区的方向来前进。好，刚刚我说到明天开始强台画家莎就会直接带来影响。我们来看一下影响的时序，预计在明天星期一下午1点钟1300的时候，这个画家莎的暴风圈就会触入了，应该会从恒春半岛这边开始影响进来。到了明天晚上10点左右，2200是整个暴风圈笼罩台湾最多的时间点，而接下来呢就会慢慢脱离，直到星期二的早上8点钟，整个暴风圈就会离开台湾。好，强台从南边这边经过，陆上台风警报可能影响的范围主要呢还是在恒春半岛跟台东地区。那整体来看，花东、宜兰跟高屏的山区在强台期间都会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雨势。那另外呢，基隆、宜兰跟屏东的平地，还有各地山区也都会出现大雨跟豪雨等级。那除了雨势之外沿海的风浪也是要小心的重点。沿海可能会出现8到10级的强风，加上巨浪，也提醒民众是要特别注意安全了。好，针对强风这边来看一下，气象署也有发布了陆上强风特报。屏东跟台东这边来看到是橙色灯号。好，橙灯的代表平均会有风9级或者是阵风11级以上。遇到这种状况要注意避免户外活动。另外针对16个地区真的蛮多地方都有黄灯的强风特报。那黄灯代表会有8级以上的阵风出现，在户外呢，大家可能要小心路树或者是没有固定好的物品，都有可能会出现掉落的危机。大家如果走在外面，就要尽量走在像是骑楼等等的地方，这个上方有遮蔽物会比较好，要尽量远离危险了。好，我们最后透过降雨趋势来看一下整个强台画家莎可能对台湾带来雨量的状况。今天星期天这台风是慢慢接近了整个大台北地区、宜兰、花莲跟台东，再到南部，今天其实都有出现一个间歇性的雨势。好，这台风星期一跟星期二最接近，来看到旁边这一张图，22号星期一的白天。在明天的白天，北海岸跟东半部恒春都会有大雨豪雨出现。那整个雨量预估从东半边延伸到西边，好，包含看到像台北、宜兰跟基隆、花东这一带都会有非常大的雨势。那相对来说，这个明天白天整个西半边还没有受到影响，但是一路到了晚上这一边，强台画家莎整个暴风圈就会盖上来了，之后西半边也会有雨了。那这个时间点是大家要留意到的重点了。星期一晚上到星期三的清晨，这段时间气象署预估的雨量是最大的，整个东半边已经来到这个预估雨量色阶的最后一阶了。好，这一段时间花东地区的观众朋友一定要多多注意撑过这一段时间。好，这段时间过了之后，到了星期三白天来看到这台风慢慢远离了，但是还是有雨这个时间点，花东跟恒春半岛还是会有雨势的出现。那东部地区未来这几天，大家可能要做好跟下雨长期抗战的准备了。好，说到这台风来势汹汹，刚才有说到暴风圈最会呢先碰到这个屏东恒春，那恒春半岛的沙滩已经插红旗禁止接近，那饭店业者也准备好沙包要应战，就连国军的天弓3型飞弹也利用这个白天风雨还没有到的时间，赶快往北运送。
垦丁海边的油漆业者忙着把水上摩托车拉离海滩，要放置到安全的地方，而海边早已经插上了红旗，海滩清理得干干净净的，帐篷和椅子用绳子绑得超紧，大家的脸上是一片忧心。你看你损失偌济？我来赚偌济，那边都评估啊。今天礼拜天呢，照理说应该是生意蛮好的。由于台风的结构完整，强度持续增强，陆上首波警戒范围就是恒春半岛，油漆业者心里七上八下。尤其是红柴坑这里，因为没有内外港，长浪可以直接打入，渔船全部跑去后壁湖避难。剩下的半潜艇业者要花2个小时，用蜈蚣绑法紧紧地绑住船只。我是绑在我们港内的正中间，然后它就不会碰到岸边。岸边的堤防。至于旅宿业者更是担心房舍遭到强风豪雨的破坏，防水沙包早就搬来准备好。他们这个旅店呢，他们都有做好特殊的一些戒备，包括呢，你可以看到他们这一个饭店他们的一个外面的这个窗户呢，其实都是属于双层的，就是要来防风。那个时候呢，我们会把所有的花束呢，全部都搬到里面去，然后会把沙包、地下室的沙包拿出来，然后把水闸门呢，把它架起来。而恒春半岛上的军事基地开出的装备运输车辆，也利用还没有风雨的时刻，急忙运送装备北上。军方、民间都为了这个强台做好事先的准备。对恒春半岛的观光业者来说，今年才过了一个惨淡的暑假，好不容易过了鬼月，进入秋季旅游，却碰上强台，真的叫他们好担心。依据气象署的预报资料显示，屏东县恒春半岛明天平均的风力7级以上，最大阵风10级以上，已经达到停班停课标准。所以屏东县政府宣布，明天方山乡、车城乡、恒春镇、狮子乡、牡丹乡、满洲乡等6个乡镇是停班停课，其余是正常上班上课。这是我们收到的最新消息。话说到台风真的是步步紧逼，在风雨最前线的兰屿居民们也是不敢轻忽。海边是有船长忙着固定船只，餐厅的老板也找来了大片木板，是封住玻璃门，防止被强风给吹破。而岛上唯一的加油站更是把加油机加装了护栏跟绳索，避免设备倒塌。把加油机绑上安全带，挂上扣环，固定在地板，前后加装纽泽西护栏，面板再包上保鲜膜防水，层层防护。就是因为画家沙台风强势逼近，在首当其冲的离岛兰屿，居民们不敢大意，尤其是全岛唯一加油站牺牲不起。在前几年的小犬台风，当时直扑这个兰屿的时候呢，这个加油站设备当时曾经就是直接倒了下来，防止倒塌画面再度重演。加油站先做好防台准备。想到2023年的小犬台风，可说是兰屿人的噩梦。小犬台风那次真的是我们兰屿每个人内心中的痛，这样子，那次已经真的是无法形容。那我们那次的话，我们家是全毁，都特别的担心，就是因为我们经不起一次的事，就是说可能自己一个小失误，然后就造成后面很严重的后果。花了2年，好不容易重建家园，这回迎战台风，做好万全准备，不想因为一个闪失，再次让悲剧出现。把我们的前后门一定要完全的把它封住，因为兰屿的风从来不跟台湾的风不一样，我们就随便都17级破表。防止玻璃有破裂风险，以大片木板全面加固。除了室内要防台，海面上也得先把渔船都吊起来。吊上来之后，我们还要在地板打洞，绑绳子这样加强，不然这边台风超强的。过去有很严重，有整个浪都打上来。全部的船都跑到后面那边，人家都打烂掉了。画家沙台风来势汹汹，带着惊人雨势挑战成为今年风王，居民全面备战，不让家园被台风肆虐。